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老朋友，就爱广场舞的编舞老师艾薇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支双人对跳中山舞蹈，希望大家喜欢，非常优美，也非常的深情。这支舞蹈总共分为前奏、第一部分、第二部分、间奏、第三部分、结束部分。下面请看正背面分解，由我的队员曼子来和我一起演示。下面开始，两人相对而立，双手紧贴后腰，往前面过4个3拍，然后两个人开始走，都是双方都是出左脚起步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，2、2、3，3、2、3，4、2、3，5、2、3，6、2、3。这一组动作，两人相对的时候一定要眼睛相对视哈，然后往前走2个3拍，1、2、3。2、2、3，这个时候呢，眼睛也要相对。那3、2、3的时候呢，两个人同时把手搭在一起，啊，跳南步的对方把手掌心向上托，跳女士的这一方呢，就把指尖轻轻的放在对方的掌心上面，然后两个人相对往前走，3、2、3。4、2、3，4、2、3的时候呢，就眼睛看前面，然后往后退，5、2、3，6、2、3，背面也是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，2、2、3，3、2、3，4、2、3。5、2、3，6、2、3。第一部分一次6个3拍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，2、2、3，3、2、3，4、2、3，5、2、3，6、2、3，7、2、3，8、2、3，然后往后退啊，1、2、3，2、2、3，3、2、3，4、2、3，然后原地往8点的方向，5、2、3，6、2、3，7、2、3，8、2、3，啊，这个时候呢，手是一个这边是往8点的方向，轻轻的伸出去。膝关节不要弯曲直立，身体往你的右边捧腰，啊，尽量的把手伸出，然后收回贴在你后腰部，右手也是同样的伸出，啊，然后把手收回贴在后腰部，背面也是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，2、2、3，3、2、3。4、2、3，5、2、3，6、2、3，7、2、3，8、2、3，1、2、3，2、2、3，3、2、3，4、2、3，5、2、3，6、2、3，7、2、3，8、2、3。第二部分，第一部分结束以后，第二部分中间有一个3拍，对换位置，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，然后两个人都往中间跨一步，然后两人相对，1、2、3，相对以后，两个人的手还是跟开始一样的，男的掌心向上，女的指尖搭在掌心上面，然后往后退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，2、2、3，3、2、
那这里一个交叉步，4、2、3，然后又往前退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。交叉步的时候呢，两个人的手现在变成两个手要搭在一起，啊，开始是一个手搭，现在是两个手搭，啊，8、2、3，然后就左右跳，左右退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。这里是交换了一下位置哈，大家一定要注意。这个时候继续交换一下位置。7、2、3，7、2、3的时候，我们的身体位置还是不变的，两个人就在一条线上，但是方向是不变。然后最后8、2、3的时候呢，就发生了改变，女的就转一圈，8、2、3，啊，这个时候又变成了两个人相对，两个手是搭在一起的，另一个手是贴在后腰部的，啊，背面也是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。这个时候我们的身体的位置不发生改变，只是两个人的方向啊，两个人从正对的时候变成了稍微错开一点啊，但是身体的位置还是前后相对。8、2、3，啊，然后又左右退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。这个时候两个人在一条线上，然后4、2、3的时候变换位置，啊，然后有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。这个时候手举在头顶上，8、2、3。这里结束以后就是一个间奏，间奏呢是上前4步向前，2步退后。啊，我们开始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，结束。上前4步，后退2步。好，我们背面也是一遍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。这里结束以后，我们跳第3部分。第3部分往前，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。背面也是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、1、2、3、2、2、3、3、2、3、4、2、3、5、2、3、6、2、3、7、2、3、8、2、3。6、3拍，男士不用动，女士3拍变位置，1、2、3，然后转身向后，接下来5、
六七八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三二三，四二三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三二三，四二三，五二三，六二三，七二三，八二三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三二三，四二三，然后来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三二三，四二三。动作大家要注意啊。一个3拍转身，男士是不用动的，女士背身向后，啊，背身向后。然后开始走的时候呢，两个人的手一定要举起啊，不要太下了，手一定要伸直，把它举高。另外一个手平肩啊，平旁位打开，掌心向下，然后出左脚，在4个方向来跨脚啊，变成了前后位。然后左右位，然后又一个前后位，然后又一个左右位，好，4个方向，然后转身换一个方向，反向走，然后又前后位，左右位，前后，左右4个方向。这一组动作跳完以后，然后两个人左右方向的地方把手托起，1、2、3，手一定要托起来。2、2、3，这个手平肩，3、2、3，4、2、3，然后两个手搭在一起，哈，搭在一起，从前后位开始，1、2、3，这个时候一个在前，一个在后，2、2、3，3、2、3，4、2、3，就变成了这样一个位置。然后最后3个3拍的时候。男士转身向前，两个人手都贴在腰后，然后往前，1、2、3，2、2、3，3、2、3，4、2、3的时候，女士把右手往上托起，两个人眼睛都往手托起的方向看。对面是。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，1、2、3，2、2、3，3、2、3，4、2、3，5、2、3，6、2、3，7、2、3，8、2、3，1、2、3，2、2、3，3、2、3，4、2、3，5、2、3，6、2、3，7、2、3，8、2、3，1、2、3，2、2、3，3、2、